大家好，蔡翠，本场比赛来自于名人堂火云和星辰阁化物缺的比赛啊，两大知名战队中的顶流进行一场巅峰对决。现在火云用比例首发对抗化物缺的波波啊，这都是有头有脸的人物啊，在双剑龙中。现在星辰阁化物缺开场就中了一发升龙呢，波波好像发挥的不够灵活，比例也是瘦了啊，这个失误有点大，导致被波波直接抓住。现在空中捡了一头，然后前进跳中腿连续的66C 压住起身之后给一发空头猜到波波会跳，打到中段以后快速旋风腿打吹飞，漂亮，最后还用吹飞收底啊，厉害了厉害了。来看下一个回合，下一个回合我们来看花无缺如何接招，其实还是蛮难打的，这个比例对表现的比较灵活。波波给一发砍刀手，然后跳中招，砍刀手接上去轻功一点砍刀手，前天压住神来晕了，晕掉以后再次前天跳地给一拳，还故意踢上一脚不一套带走，这是在搞心态啊，这个波波对踢一脚之后他知道对手会慌，一慌就跳起来，一跳正中波波之下怀，不知道我有没有猜对啊刚才那个意图。现在波波开始向前一个砍刀手，拉后前跳地，我们来看比例啊，给空投可以，然后快速压起身啊，用力的跳 C 扫下盘之后接欧心嘎达木压，想向前跳上去再压一手，可以波波反应够快，一个砍刀手就将他破解了。现在波波再给砍刀手前跳地，机会来了，轻拳点一个深水炸弹，火云瞬间被搞得剩一滴血了。现在火云剩一滴血，他还是没有慌，哇他就一直压制，不给波波喘息的机会，不给波波出招的机会。现在波波也利用了个鬼步，刚才可是收效甚微，比利一直在开压制，给空投剩一滴血，一发大招龙头干掉，残血翻盘有点经典啊，这波残血翻盘，这种残血翻盘真的是很少见到啊，在高端局中心态太好了。好，我们接着看第二局啊，第二局来看花无缺如何应战。这一局其实还是险胜啊，如果花无缺下一局调整好心态，那么火云就没有那么容易得逞了。我们马上进入到下一局，这一局花无缺犹豫了一下，他应该是在思索，脑子里一遍一遍回想刚才为什么会输了，终于想好了，可能也想好了对策吧。再看这一局，波波利用后撤前跳的一个方式来引诱比利上当，引诱比利出招，然后快速打压制，搞垮对手心态，节奏明显加快。在节奏加快的情况下啊，波波继续拉后中了一发欧心嘎，不要慌。比利后跳前跳66C旋风腿打压制中招了，都有大招了，可是比利没有稳住，在高端局中凹大招等于是送死，这是没办法啊，EP 还是凹出去了，性子有点着急，有点急着性子。来看下一个回合，第一局表现那么稳，为什么在这第二场就不行了呢？这一局比例没有动，可能网络上有点小小的延迟啊，那等一等看什么情况。好，开始了，一不小心给了一发，中了一发空头，跳下起身接一个欧心嘎五连，然后快速跳低压住的起身不让波波乱动，波波想重拳抢一个砍刀手，可是没有抢到，对，毕竟重拳反应还是够慢。Oh my god， 这个升龙是必被抓的，没有什么商量。我们来看火云呢，这个血量也是不多了啊，再中一个砍刀手他挡不住了，他又凹龙头了，又凹大招了啊，凹大招怎么能行呢？这局的表现不是太好啊，像是换了一个人呢，名人堂火云。我们接着往下看，好，接下来这一局还是选择比例。那么花无缺仍然是选择了波波吗？没有选啊，还没有选，不知道什么情况，选人总会是慢那么一点点的，慢半拍。开始了，这一局比利啊，哇，波波这个砍刀手就更加疯狂了，经过一局的洗礼，现在比利貌似节奏大乱呢。就这样一直引诱比利，想压压不过来，对，把波波玩到最顶级的水准啊，确实对手压是压不住的，利用鬼步
这就更加灵活。砍刀手，前前 A， 砍刀手压一下，哇，这个，哇塞，这个地头厉害了。你看，又是一个下轻手，把比利就搞得晕头转向，完全无法近身。好，来看下一局。下一局火云先给一发空投，再利用空投的劲儿啊进行打压制，旋风腿接一个欧辛嘎，欧辛嘎打第二次反身位反穿被防下来了，还想再快速寻找一个逆向机会，轻腿下盘三点欧辛嘎。哎，六岁两段接，哇，太近了太近了，这个欧辛嘎幸亏中的不是大招，要不然就惨了。轻腿欧辛嘎距离不够，波波想抓也抓不住，然后再利用六六 C 啊打压制，逆向中招，呜、哦，血量拉的差不多啊，波波可以优先发出一个压制，把血量给找回来。轻拳砍刀手，拉后后后一下，哎，后后前前砍刀手防不住啦，比利奇差一招，又输了啊，比分是2-1了现在。比利这个节奏啊是完全乱了。好，接着往下看这一局看怎么样。你一定要时刻记着啊，两大战队中的顶流啊，一定要给战队争光啊。欧辛嘎，哎，砍刀手，波波压制又开始很疯狂了啊，升龙拳跳地被轻拳破解，然后还没落地就被抓了一个，哇，连摔。火云还欧辛嘎还是挖机身，可以感觉到啊，我们可以感同身受这个比利是多么的绝望，多么的被动。现在啊，攻也攻不过去，又中招了，就是想一直进攻，就是攻不过来，一攻就被破招，稳稳拿捏了这把。好的，第二个回合，第二个回合火云迅速的一个拉后啊，前前不行，咱们就拉后，咱们就防守，但是防守好像也用处不大。波波又开始进攻了啊，你不进攻这个波波他会更加的嚣张。看几波压制之后已经消掉了火云很多的血了，火云再次用空投的方式把他给投下来，哎，跳地升龙拳漂亮，然后一个反传位置打晕了，晕掉就有机会，六 C 两段，六 C 三段打晕，直接打飞了，六 C 三段，六 C 两段可以接招，为什么要出三段呢？现在花无缺一点血，可能是在展示他的节奏感吧。六 C 三段轻拳砍刀手，下盘攻击来一个砍刀手，重拳砍刀手，哎呦，鬼步向后撤，轻拳砍刀手，用鬼步的方式引诱波比利上当，大招都出来了 ，Oh my god！ 最后深水炸弹还是没跑掉，3-1结束战斗。大家来帮助，每天更新。